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沃云。我们今天要来讲一个东西有些来我工作室做过光剑的朋友应该知道就是你只要有选有音效的制作课程，原则上你来，我都已经会把你的剑名组好。那你买过我的材料包的，你就会知道里面其实会有一个类似像这样子的东西。那当然外面包了一层绝缘层。好，今天我就把这个拆开，不包。音效卡在干什么用的？我先讲一下，音效卡是让光剑能够发出声音，甚至能控制它的灯光效果的一个主要的零件。刚开始在做光剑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也就没什么没音效没关系啊，能发光啊，然后它可以看起来够酷够帅，这样子就很棒了。我刚开始的欲望真的很小，觉得就这样了。直到后来我自己在创业做光剑的时候，发现了一个现象，就是我自己个人开始听到有音效光剑的时候，我觉得那是一个让我感动的东西，那是非常让我感动的一个突发事件。也就是我看到国外有人做超级玛丽的那个光剑，结果我自己当然就是觉得说，哇，太棒了，我也要做一把给自己玩这样。这是我刚开始的想法。可是没想到因为这个超级玛丽的光剑音效一路开启了我做光剑的音效市场，这让我觉得十分感慨啦。好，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就回到那个音效卡自己本身上。因为音效卡它原则上它的功能有当然就是让光剑开启的时候发出声音，关机、待机，甚至是在挥舞、敲打的过程里面，你都会感受到它会随着你的动作在做动，就对了，有点像现在人家讲的那个物联网的一些东西，就对了。其实物联网的意思其实就是让物品产生感知能力，就是你看到的一些器具上面，它有自动感知能力，然后可以跟你互动啊，或者是提醒你啊，或者是自动做出它应该要有的动作，这个就是物联网的概念。那我们的光剑也就是很早就有这种设定的，所以按照这种过程来讲，我们的光剑里面主要一定要给它一个可以启动这些机制的主机板，就像我现在手上拿的，这是我自己做的音效卡。别人家做的音效卡当然就是一整片啊，比如说像官方的那个就一整片的，我就不再拿出来介绍，我改天有机会再跟大家讲一下。那我自己的音效卡总共有分3个部位。第一个是现在大家看到的这块是主机板，这块主机板，这块主机板呢，其实它的功能就只有很多个通道，然后我们只要写程式进去就可以控制这些通道，甚至它还有一个自己独立的发出声音的这个通道，它自己有这个独立的通道。然后另外就是中间这一块是我所谓的我自己讲的，它叫转接板，音效卡转接板。这一块转接板上面，如果你只有单一一个转接板的话，是什么都没有的，空的转接板长这样，这是空的，什么都没有，什么东西都还没焊接上。即便焊接一些东西上去，它其实也没什么功能，它只不过是为了要让我把一些额外牵的线路简化，就这样。好，那另外一块就是比较小块，这块叫做那个扩大器，就声音扩大器。这一块就是主要让我的光剑声音变得很响亮的主要核心啊。我的光剑有些人会觉得说，可能你跟其他家光剑比较起来，你可能觉得稍微小声一点这个就比较不好意思，因为我的光剑的喇叭就只有这么小一颗，在后面它只有这么小一颗，它的直径只有20 mm， 就是2公分。那如果你把我的音效卡拿去接一个3公分大的喇叭你可能就会发现你睡不着觉，因为那个很大声，变得很大声。OK， 好，以后再谈这个。那我的主机板有这三块总成并在一起才能构成一个完整的主机板。那为什么要这样呢？我先拿一个我平常在模拟用的，来各位看一下。你希望你的光剑里面装着这样一坨乱七八糟的东西吗？没有错，就是如果我没有那块转接板，它就会有比这个更多的电线。你看我这一块，这个是我的模拟板啊，就是这块主机板可以重复烧录、读写一些程式。然后刚才你看到那个总成，就是上面这一块，这上半部这上面2片就在这里，在这边。
好，光是这边连到这边就已经一大堆电线，更何况是上面还有一大堆线路电线在这上面。哦，有看到这上面有一些那个比较浅绿色的那个。OK， 所以我为了要节省我自己的那个制作时间、制作音效卡的时间，所以我自己请厂商做了中间这一块。那下面这块主机板呢，来的时候厂商卖给我的时候它是空的，我自己必须要编写程式进去，让它能够读取我想要让它发出的效果。比如说我想要有它的呼吸效果啦，或者是开机的时候那个前面灯光效果要像伸出去一样啊，关机的时候要收回来啊，这种都是由它来控制，全部都是由它。那当然就是我们自己要会写程式的。好玩就在这里哦。题外话讲一下，就是我在学这一套程式的时候，刚开始说实在有点苦手，因为非常非常多要重新学的东西。它有点像 C 语言，但是又不是哦，就是它整个说明书多达100多页，我看到快死了。OK， 好，那做好了以后，当然就是由这块测试板来测试啦。这块测试板里面，我把比如说像感应那个挥舞的这是感应挥舞的，这是滚珠开关，贴片式的滚珠开关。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感应敲击的，在这里，这里面有个震动开关在这。OK， 然后再来就是开机关机嘛，在这里。然后为了要让大家可以换上天使眼，我当然就多加一条 LED 正极线出来给它这样子。这很多电子电路学都要合并在一起使用。其实它虽然是一种复合式技能，所以我时常会给一些大学生鼓励说，你可以的话，或者是你已经学会一些 Arduino 的系统啊，你就可以自己尝试着把它做成你的光键的音效卡，说不定啊，你可以找到比我更省成本的方式。